善哉善哉。杜顺和尚于义善寺释寂，享年84岁。杜顺和尚为文殊师利菩萨的慈悲化身，宣扬华严经宣旨而起华严一宗，宣说法界缘起，因果圆融，一即一切，一切即一的通融思想，并提出法界三观，以阐述博大精深的华严经内涵，为后世汉传佛教的思想带来极大的影响。贫女乞食。相传在南北朝后魏时期，五台山上有一座灵鹫寺，每到阳春三月，一例都会开无遮大会，无论出家在家，不论僧俗四众，男女老少，富人还是穷人，甚至是乞丐，都可以平等参加，一起享用斋饭。他是谁？不认识，八成是来这讨吃的。天底下怎么这么多喜欢占便宜的人？就算人家四月不缺供养，也不能空着手来白吃白喝呀。赵员外，请到斋堂里面坐。多谢小师傅。师傅，我们没有多余的钱财，这些蔬菜请您收下。多谢两位施主，你们那边请。请施主，请。施主您。师父，我没有其他的东西，只有这些头发供养三宝，请您不要拒绝。这好吧，那我就收下了。您请那边坐。小师父来了。赵员外，您有什么吩咐？我早上还没吃饭，能先给我准备一些吃的吗？您稍等，我这就去。师父，我还有急事要到别的地方去，能不能先分一些吃的给我？这不行，还没到用斋时间呢，不能破坏了规矩。为什么那位老爷可以先吃？你说赵员外，他可是我们寺院的大施主，每年供养的钱财不计其数。众生平等，怎么可以有贵贱之分呢？这总之不行，你再等一会儿吧。小师父，我真的有急事。你们为何在此喧哗？师父，这位施主说有急事，想提前用斋。请问施主，您是从哪里来的？从来的地方来。看来他也是一位修道之人。大师，请您大发慈悲，先分一些吃的给我。好，就依施主，去拿三份食物来，分给女施主和她的两个孩子。是。请等一下，我的这只狗也要吃一些东西才行啊。我们斋会只给人提供食物，不给畜生。众生平等，没有人我分别，难道人畜就该有分别吗？施主说的对，去给这位狗施主也准备一份食物。是。请等一下，我的肚子里还有小孩，也需要分一些食物来吃。女施主，你来这里求出家人不食斋食，却如此贪得无厌，是何道理？你肚子里的小孩根本还没出生，难道他也能进食？你再三所求，无非贪恋美味，不觉得这样太过分了吗？苦瓜连根苦，甜瓜彻底甜，三界无着处，只是阿世贤。众生学平等，心随万境波，百骸俱舍弃，其如爱憎合。我刚才胡言乱语，得罪了菩萨，怎么办？怎么办呀？求菩萨恕罪，求菩萨恕罪。大圣，愿您垂示真正的平等法门，也好让我们一心奉行。持心如大地，亦如水火风，无二无分别，究竟如虚空。我有眼不识真色，学佛修行数十载，明知有平等不施之心，
却控制不了自己心识的波动，随着境界而流转不停。明知要舍下这个外在的身体，无奈心中仍然存着爱憎之心。亵渎了菩萨呀，去把刀拿来，我要挖出双眼以赎罪过。大师，您别这么做。是啊，挖了双眼也于事无补。赎罪的方法很多，你又何苦出此下策呢？师父，弟子瞒着您，我按照大众供养财物的多少而分别对待。要是您自挖双眼，弟子岂不是要以死谢罪了？也罢，你去把菩萨供养的秀发拿来，我要修建宝塔供养。明朝万历初年，圆广法师接任住持，为了要重新装修宝塔，在塔下掘出大势的圣发，发色变化不定。这座宝塔现在矗立在五台山大塔院寺的东侧，以戒后世。大家好，我是赖全玉副教授。首先要提醒有呼吸道症状、慢性疾病或需进出医院等高风险场所的民众，请务必佩戴医用口罩，且使用一次后急需丢弃。那一般民众在户外或低风险场所短时间佩戴的医用口罩，能不能重复使用呢？依据本团队研究显示，用电锅无水加热可以达到杀菌效果，且经食药署进一步评估，不会影响口罩的过滤效率。将锅架及内锅依序放入电锅，再平放口罩，盖上锅盖，按下电锅开关，等约三分钟，待自动跳起，再静置五分钟就完成了。每个口罩最多重复杀菌三至五次，急需丢弃。再次提醒大家，医用口罩还是以一次性使用为原则。有破损、脏污或进出高风险场所佩戴的医用口罩，用过后请丢垃圾桶。昨天才度了一个我跟他认识至少是四年的一个上海的一位信徒，他是个企业家，有钱，但是每次我出国他都会马上坐飞机来参加一下法会，他对超度有信心。但是他以前是卖酒的，他光投资卖酒就2亿1000人民币，他说2亿1000万他那一份讲了很久，终于他把它退掉了。
他说师父就这个最好赚呢。我说问题是这个最容易下地狱，因为我不会在乎他的供养，一点都不在乎。但是明明卖酒就不好，后来他终于决心了，断掉了。但是喝酒没断，还是在喝。他说我现在已经没去外面喝花酒了，我每天就在家里喝喝也不行啊，因为我不喝就会睡不着觉，不喝就会头痛啊。但是我当然劝他不要喝啊，一直跟他讲，但是我会一直回向给他啊。我认为啊，对每一个人冤亲平等，光认识一面也好，只要他有什么痛苦，你可以回，因为回向不要花钱，回向只要有心就好。每天可以回向100个、10000个，你想到都帮他回向啊，想到都帮他回向。哎，时间到了，他在昨天我要新加坡回来，他来找我，很晚了，跪在我面前，师父帮我受戒。我受什么戒？不喝酒。哦，他旁边的朋友高兴得要命啊！哇，我跟他讲多久了？我说我一直回向啊，我有一个好心回向，因为他不喝酒，对他好，对大家都好嘛。啊，他就决心了啊，不喝酒。所以我认为有时候因缘，你要有个好的动机，对不对？我还认识一个，我刚出家一个菩萨，现在已经是佛学博士了，法鼓山的教授了。他以前就专门喝酒，喝到抓到医院，像发疯一样这样。我怎么跟他皈依的？用电话的啊。但是电话里面，他那时候真的有惭愧心。但是我要跟他皈依之前，我一直祈求佛菩萨加持，让这个人得度吧，让这个人不要再酗酒了。我不能说指望他将来怎么好做什么好事，至少不要喝酒了，因为他老婆很痛苦。就在电话里面他答应了，哎，就戒酒了。戒酒以后出来还吃素了，吃素以后受五戒，后来受菩萨戒，后来读佛学院，到日本读博士。你看这变化可大了啊！所以问题是，哎，人，所以各位不要放弃任何人，不可能都可能都可以改变。统就直接讨经之类嘛，改变了我也不是个好东西，对。所以因为人都有过去嘛，对不对？但是至少现在不敢做坏事，每天做的一点小事，这些放生事实各位都会，很多人笑我，你可能要做这个，不要做榜拍谁了，就这样吧我也不会讲太多，对不对？讲经说法，反正就是讲话嘛，也没办法太高级，但是尽力了嘛，尽力了嘛所以我想重点是你心中的愿。度众生真的很难度，但是自己如何让自己的心灵的力量很强所以你要祈求三宝加持。